我看看妈咪，展示一下妈咪给你做新发型来。梭子蟹，你像一个五角星。那眼神怎么回事啊？居然妈妈很失望，谁懂啊？不巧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另外一个脚。宝宝，不要这样子，另外一个小肉猫猫捏，宠着呗，我还能怎样？对，你也整齐一下。好了，可以站了。我们虎虎有四只耳朵，太聪明了。真的有变聪明吗？这也太羞耻了吧！